大家好，最近呢跑了好几次医院啊，都没有赶得上录视频。这里看病的话呢，都是先去诊所报到，叫 clinic。这诊所呢很小的，一般当班的医生呢只有一个、两个这样子。相比较之下呢，还是安省的这个医疗资源呢要丰富很多啊。我来安省找家庭医生，大概找了1个多月就找到了。那之前在岛上的话呢，等了3年，也没有等到，也没有排上号。那主要啊，我觉得可能也是因为岛上呢，就是人口实在是太小了。那有些想来加拿大的朋友啊，咨询我最多的就是医疗问题，因为网上呢有不少博主啊都说了，就是加拿大的医疗呢，医疗资源紧张。然后呢，看病呢就是比较困难。那对于像我们这样习惯在中国看病的这种方式来说呢，确实在加拿大呢就是没那么快。但是你如果有生什么病或者不舒服去诊所的话呢，也是能看到医生的。就比如说去年啊，我刚来安省的时候呢，那阵子我就一直咳嗽。我测了，也不是新冠，我测了很多次啊，不是新冠，也有可能那个试纸不太好。但是呢，我们家里人其他人都没事，连续咳了大概有5、6个月，然后之后就那个胸口很疼，我知道可能是咳的时间太长了，然后胸口疼嘛，我也不敢耽搁啊。第二天一早我就去了诊所，然后呢，医生就是说你不要回去了，你就坐在这里。因为医生还没有来，那门口的前台跟我说的。然后那个还是安排我第一个看了，因为胸口疼在加拿大呢就是那种比较紧急的情况。然后医生立马就安排我做了个心电图，那心电图做下来呢就没事。然后医生就跟我说，他给我转到了心脏科专家那里。然后过2天，他说心脏科专家呢就会安排我做一个什么检查。去了之后呢，我知道了是做一个心脏的彩超检查，大概查了半个小时。然后呢，他说心脏再做一个压力测试。这个呢压力测试我在国内是没有做过。哦，不是做压力测试，他是让我带一个24小时的那个心脏监护仪器回去。过几天呢，诊所又给我打电话了，说那个监护仪结果出来了，然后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他说医生呢又给你预约了一个压力测试。反正后来查下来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其实呢，我也跟医生说了，那胸口疼啊，多半就是咳嗽造成的。但是这个医生就是比较负责任，但凡胸口疼的话，肯定先就是排查心脏的问题。他也不管你咳不咳嗽。其实在加拿大这里呢，看得慢的是什么？就是小毛病，就比如说咳嗽啊、喉咙痛啊。喉咙痛基本你就不用去医院。我们家小孩以前喉咙痛每次去医院什么药都拿不到的，回去就是多喝水。我觉得加拿大和中国的这种看病的理念上呢，还是有蛮大的不同的。在这里呢，就是你很紧急的病，还有严重的病呢，它是会给你安排看得很快的。那如果是他觉得不严重，然后就是你多喝水啊，或者过一段时间他自己会好的话呢，那医生就是不会去管你的。那说说这2天去看病啊，因为我不舒服的那几天啊，我的家庭医生正好他休息了，他去度假了。所以我就随便找了一个其他的诊所看。那个诊所呢，还真的全都是印度医生、印度前台。我可能去的是那个印度区啊。然后那些印度人啊，就是突然之间我就对印度人的印象呢有很大的改观。那不论是医生啊，还是前台的工作人员，其实他是护士，他会抽血的，工作就是非常的认真。之前的心脏的话不舒服、咳嗽、胸口疼，我也是在那个诊所看的。他们已经大大的抵消了之前这个印度租客给我留下的坏印象。
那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喽，我们下期见喽，拜拜。